宫门总训规定，贴身绿御史和一起闯关，对吧？但你的绿御史是金凡，我身为宫门职任，有权任命自己的绿御史。云微山姑娘现在就是我新的绿御史。宫门没有规定女子不能为侍吧？女子可以为侍，但我想看一下云姑娘的绿御手环。 我进入后山试炼比较匆忙，所以还没来得及。在这里。进入后山之前，有一样东西我要交给你。如果被人问起，就说你是执任大人的律师。你放心，我定当舍命保护执任。 你不信我？人心最不可信。那私心呢？可信吗？从私心来说，我也会舍命保护纸人。他不在了，我也不会有立足之地。